姨搬新家了，今天举办乔迁宴。哇，我要去参观。那你赶紧收拾一下。那我给大姨夫打个视频，报一下菜单。哎，小可爱。哎，大姨夫，我想吃澳洲大龙虾，还有红烧肉。哎，人呢？走了，走了。哇。也帮我打听一下，现在都很方便了，我就在幸福里上面看的房，它是抖音集团旗下房产业务 APP， 点这个帮我看房，输入预算、户型、区域等信息，就能一键匹配相关房源，快速方便，还可以在上面看降价房源，海量降价房源一键查看，实际降价金额，降价几万到十几万不等，详情页就可以查看房源挂牌及降价信息，不会买亏，有看房买房需求的都可以点击左下角去看看。嗯，不错，我回家赶紧试试。拜拜。希望我们一直在幸福里，你们幸福吗？